大家好，我是小易。今天我们做家庭版油条，这是今天需要用到的材料，超市都能买到。炸油条的方法有很多种，试了很多次，终于找到这种不用明矾、不用泡打粉、不用任何添加剂的方法，简单实用，一次就能成功，吃的也更健康、更放心。开始和面。和面时，把酵母和小苏打化在水里面也可以。当面成为这种小疙瘩，在手上倒点油，防止粘面，然后开始揉面。大家看到，因为面里面加的水比较多，容易粘手。下面就到关键的知识点了，不要揉，要揣，把表层的水和手上的面都揣到面团里，把面粉和配料充分混合均匀，炸出来的油条才能蓬松一致。面和好了，抹点油，保持面表皮的湿度。醒面，注意事项，面不要醒发过头了，如果面上出现蜂窝孔，就是醒发大了，这样的面炸出来的油条发硬不蓬松。面盆放到温暖的壁炉前醒面1小时。醒好的面是这样的，面筋已经卸开了，案板抹上油，把面拿出来，直接用手整形，切成2半。擀面杖擀开，切成大小均匀的条状。用筷子沾凉水，在中间打水线，两边对齐，用筷子在中间压一下，均匀的发力，慢慢的撑开，保证粗细均匀。油6成热，可以先用筷子试一下温度，起气泡了就可以。开始炸油条，开小火，飘起后不停翻动，让油条受热均匀。看着油条慢慢的膨发，是不是特别有成就感？颜色金黄后捞出，再来一根。醒面时一定注意，天冷醒发2小时，天热醒发1小时，掌控好温度和时间。如果第2天炸油条，也可以把面放冰箱冷藏1夜后使用。油条炸好了，拿到手上膨胀度特别好，掰开后气孔特别蓬松，您也试试吧。这就是今天做的家庭版油条。有收获的朋友，请您帮我点个赞，或者订阅关注我的频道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我是小易，我们下集再见。